必须得哦，题目也是要啊，就是把题目看清楚，反正就照他要求啦。里面的话，只要有提到关键字，像这个 set 一定要用 set，你不能用 list，也不能用 tuple 哦，就是要照他的方法。那、啊、如果说他没有讲到自定函数，你不做自定函数没关系啊，你写的很复杂，反正他基本上就是你程式只要是他没有标准答案哦，不一定一定要这样写哦。OK，所以有时候如果你方法一行不通啊，你可能就用方法二啦，哦，反正就是尽量就是把最后结果给做到对，然后传上去是绿灯，这样就 OK 了，好、哦。那再来的话就是 set 部分，那一样哦。如果说你要练习的话，也许你就是再把它拿到哪里呢？拿到那个我们的 spider 里面跑一下，啊，如果跑完之后结果 OK 的话，那表示你这一题应该没问题。所以我刚刚已经把这部分把它输入，好、哦，输入完之后，哎。得到的结果就 OK 了，好、哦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同学会问说，那这个地方如果说它有没有除错的部分，是不是一样 OK 啊？其实如果你错的话，一样会显示哪一行错，而且错什么，然后这边也会显示啊、哦。比如说这边，假如说我故意把它改成什么，把它改成那个append 哈、哦，或者是，而且它也会提示哈、哦。假如说我打错了，打成一个 clear 好了，假设我打错另外一个指令好了，好、哦，哎，然后。它应该理论上在这边啊、哦、也会出现错误，所以你这边输入，假如我把它好、哦，它如果这一行跑到这边，哎，它会出现。那、啊、出现的话，它也会跟你讲说，哦，这个档案里面的第八行，那、啊、你点这边，它也会跳到第八行。好、哦，然后不会怎么跳第八行，可能是这个 set 里面哈、哦。然后它也会跟你讲说，哦，value 其实基本上呢，讲的就是跟 Eclipse 蛮类似的。只是位置不太一样而已哈，所以稍微注意一下，就是那个错误讯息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那个第八类的部分。那第八类其实我是觉得也蛮容易的啦哦，它主要就是考几个重点哦。第一个就是说，我们直接看那个解答哈，解答里面我的802哦。那802里面的话特别注意了啊、哦。啊，其实它就考你那个什么，那个内码的转换，比如说内码的位置，ASCII code 内码表。如果你以前学过计算机概论好了，你就 Google 那个 ASCII 嘛，计算机概论，然后第一章就是了。所以你又忘记回去看计算机概论，或者 Google 打 ASCII，ASCII 哦，里面的话都有相关详细的说明，有没有？维基百科里面呢、啊，反正你自己看应该都看得懂。好、哦，啊，只是我们要讲关键的地方，关键的地方就是说。我们内码位置，其实在 Excel 里面也有啦。Excel 里面插入函数里面那个文字里面，哎，这边有文字类里面哦，SC 跟 char 其实就是跟这个题目一，比如说我 SC 的话啊，哎，不，跟着应该是 SC 是转换，它应该是 call 哦，char 跟 call 的话呢，比如按确定好了。假如说我今天给他一个文字 K 好了，假设我今天输入一个大写的 K，他会 return 什么东西给我呢？你会发现哦，就是75。OK，哎，按确定，有没有 K 它就75。那题目里面好像它的就是要你做什么 kingdom 啊、哦，比如 kingdom 这几个字啦。假设如果你这边假设输入的是小写 i 的话，哦，那它其实也会。帮你显示成什么105啊？为什么这个数字啊？其实就是它在什么 ASCII code 内码表，我是习惯用图片 ASC 的图片找这一个。那你可以看到哦，ASC 这边基本上零，它规范从零到127里面的位置。那早期当然美国设计电脑的时候，它不会想到有其他他国语系，只有英文啊、哦、为主，所以你会发现它规范的就是。英文大写的位置跟英文小写的位置在这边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数字的位置，还有符号的位置，其他就控制码的位置，有没有？就是这128个位置，就是规范这些。那其中的话呢，哈，请你看那个十进位的，十进位部分的话，假如是 K 的话，它的位置就75，它是固定的哦。OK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它是希望什么？我如果输入一个字元，请你告诉我它的位置在内码的哪个位置的数字告诉我，而且是十进位的位置哦。
所以我输入 K 它给我75，输入 I 的话呢它给105，哦 N 的话呢它可能就查到 N 的话，哎，帮我把110调出来，哦，所以这一题的话基本上它主要是要你有没有办法哦，帮我把那个什么呢内码表里面的结果，比如说我输入 Kingdom， 它帮我把 ASCII code 的内码的位置分别把它列出来。那其实这一题哦，最关键的地方就是利用那个就是 Python 里面的一个内建的函数叫 ORD 其实在那个什么那个 Excel 里面就是 call 啦，不过我觉得用 call 还比较好记， ORD 这个要怎么记啊， ORD 它跟什么，欸，它也不是去掉 C 啊，去掉 C 去掉 C，欸，原来这样，欸，不对啊，哦，我看 C O D E 啊，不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有点不好记，反正你就记得 O R D 就对。O R D 其实就是那 Excel 里面的 code 哈，啊。基本上的话呢，我们假设了我要来用它的话，那我们当然哦，你们可以想一下，也许你先不要啊，做程式之前的话，你可以 print。Print 的话一样嘛，你就是假设我今天用一个 ORD， 然后小刮弧里面给它一个字，这个字的话给它一个 K 好了，那按执行，欸，它基本上就会是多少 ?75, 对。那其实相反的，如果我要转刚好就是我输入一个内码，它帮我把那个内码的字带出来的话，那个特别注意啊，在那个 Python 里面齁，那么先看 Excel 里面也是一样， Excel 里面有一个函数哦，刚刚是用 call 对不对，在 Excel 里面叫 char，哦，char 函数的话就是你输入比如说75，它帮你把什么把 K 带出来，哎，有没有，一个是抓内码，一个是给内码抓那个字，哦 OK， 那这个其实你想说什么时候用到，哦，我觉得蛮多地方都会用到的，但是因为很多人不会用，所以就没办法想出这个方法，比如说什么地方啊，像那个 Excel 里面有那个这个栏位名称，它是字，可是有的时候我过来的时候是一个数字，而不是一个 A B C D， 那我要把一个数字转成 A B C D 的栏号的话，那你就要懂得内码的转换，如果你不会内码的转换，你就可能写不出对应的关系了，哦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，还有什么地方好像还蛮多的哦 ，OK， 大概知道一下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地方，假如说我如果要颠倒过来哦，你可以用个 char 把 A 拿掉 ，char 就可以了。那比如说你给一个数字啊，哦，假设我今天输入105好了，105输出是什么？哪一个英文单字呢？哎 ，I 有没有 ？OK， 哦啊，顾名思义，我们其实后面的地方哦，就是要做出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模拟程式，所以首先的话呢，我先 demo 可以看了，大家输入一个来执行一下，然后把这个程式，它就是要我们输入一个 kingdom， 哦 ，kingdom 之后的 enter， 它要什么 ？ASCII code for k 是多少 ？for i 是多少？所以呢，它必须什么？先帮我把第一个哦，这个字串哦，字串本来是一个连续的。一个资料，他要帮我把它砍掉，全部切开来，所以特别重要。第一个怎么把它全部切开来？哎，可以看到哈，第一个如果你要把什么把字串变成串列的话，只要用什么用 list 这个函数哈，放在前面，把这个字串转型为串列。OK， 如果你把它转型为串列的话，我先直接输出给各位看一下。如果我把它转成 list 一的话，你把它 print， 那这个 list 一呢，哎，它会长什么样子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它就刚刚好哦，帮你把那个字串里面一个一个的单字呢，分别哈，哦，就 kingdom 一个一个的帮你把它放进去。哎，有没有发现，本来是这样子，转完之后变这样子。分开来了 ，OK， 字串转换成
一个串列，哦啊、就是一个字一个字帮你拆解开来的。OK、哦啊、如果 VBA 的话，你可以跑一个回圈，也一样把每一个字也可以把它分开来、哦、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呢，接下来我们会有一个 total， 因为要把什么？那这题蛮特别的，它要我们把它加总起来，加总什么？加总它的 ASCII code 内码表，这有点无，我是觉得没有意义啊。反正就考试，它就是一个考你。哦、啊，考这个有点没有意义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地方我如果要输出什么，输出这一串东西的这个讯息的话，那我可以在前面怎么样？前面加一个 kingdom 哦，输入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就跑一个回圈，把这个串列里面的每一个字都帮我带出来。OK， 所以每一个字呢都帮我带出来。那前面加一个 ASCII code for。啊、特别注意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，这边有一个空白、哦、然后这边有个单引号，这个一定要哦，空白单引号，有没有？输出这边，然后串接什么呢？串接那个字、哦、比如说第一个先把 K 拿出来放在这里，后面记得还要再加一个单引号，空白 is 什么东西，那逗点的话自动会加一个空白、哦、所以这边加一个逗点，然后 ORD 把那个字的内码的位置调出来， OK，那反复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字、哦、把它做输出，所以输出的话这一串、哦、基本上呢就是透过这一行完成，这一行输出，那最后这个 total 的话呢，实际上就是下面一行呢，我要得到它的每个 ASCII code 的加总，所以我就把这个 ORD 里面的值帮我加总到 total， 然后最后把它输出就完成了、哦、所以其实这一题感觉上应该是还蛮哎，那没有什么太复杂的哦。那大部分都有讲过，可能没有讲到的也就是 ORD 而已，其他都差不多哈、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 804 的话更简单。804是什么呢？804哈、哦，就两行，大写转换。啊，转换什么呢？比如说呢，他要你什么执行的时候，把里面的字呢哈、哦，比如说输入什么 learning 啊、哦、Python。Is funny, OK 好，那 Enter 之后的话呢，我们要把它全部转大写，并且哈、哦，把里面呢转成什么？转成大写，不，那个首字大写 ，OK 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其实这一题哈、哦，如果你考到804，应该蛮值得开心的，因为就真的只有这样子 ，Upper, OK 哈、哦、，Title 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804的话应该算送分题，对，应该没有人不会吧、哦、如果你这一题选，如果刚好抽到这一题你还不会的话，那 真的很浪费了， OK， 太简单了吧、哦、小写，小写的话、就是 lower、哦、OK、啊、你可以查啦，其实 Google 一下，网络上好像有蛮多这种类似的，我应该你们常会 查到 这个吧，这个网站吧、哦，这个网站里面的话就有一个那个字符串，不过它是简体的齁，你可能习惯一下啊，里面的话就跟那个字串相关的函数这边都有啦，你可以查一下，这边应该有个 lower， 有没有 lower 在这里， OK 齁、哦、啊，判这个是 is lower 是判断齁、哦、lower 的话在上面，反正自己再查一下， OK， 啊有一些相关的，如果我们没有提到的话啊，你也可以再把它稍微了解一下，虽然也许目前用不到，但至少你要知道说怎么去把啊这个 title 有没有？这边有，然后 upper 哦这边有 ，low 的话应该是 L 开头，自己再找一下了，来 low 有没有？有啊，在中间。哦，在这里 lower OK 哈、哦，就这个啦，啊应该不难查啦，所以我建议啊，如果你最好是可以把它整理成一个你的笔记本，反正以后要用的话。就可以在这边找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齁、哦、那802齁、哦、跟804齁、哦、这两题，那字串的函数齁、哦、大概就这个列表啊，其实使用的方法我讲大致的一套啦，还有就是其实不管是哪一种语言齁、哦、我是觉得好像很多都相通的，像 VBA 我记得好像也名称好像也差异性不大哦、所以有的时候其实说真的太多语言、哦、如果你一下记不起来的话，至少你要找到一个
可以找到说明的地方哦。